说这里是什么边境，又是哪里的边境？这里究竟是什么世界？是之前那道门的另一边吗？总之得先找到希尔和苏珊娜，往前走走看吧。这群怪物还真是阴魂不散，给我死吧。和这些家伙战斗的手感，这里真的是一个独立的世界。不仅如此，看到的、听到的、嗅到的，所有的感触也都很真实。哼，以那个女人现在的能力，恐怕很难构造出这么贴近现实又规模庞大的梦境吧。但我的力量，希尔圣痕的力量，的确可以正常使用，在我完全找不到希尔的状况下。这种事情怎么可能发生？就算我巴不得能变成自由之身，不用再照顾那个娇弱的大笨蛋，但他也还是离不开我吗？我在胡思乱想些什么啊？恐怕他现在就因为找不到我，急得快要哭了吧？真拿他没办法，还是看我赶紧找到他吧。心爱的玩具吗？头塔太高了，跪下！那边的小姐，请留步。谁在说话？尊贵的小姐，叫我希尔就好。是，希尔小姐。夜岩除了发光，还有吸引怪物的特性，请务必小心。这里的怪物伤不了我，你们自己小心，别被一口吞了就好。希尔小姐，月岩就在那边。原来如此，好，你先退开吧。接下来只要把这块石头放在你们居住的地方就行，没有其他事了吧？当然当然，请跟我来。灵感这个嘛。